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吴平琴。讲到最近中国的郑州富士康出现了大逃亡，但是人讲两万确诊是乱国，鸿海总部佫讲会继续稳定来出爱访。清零到底是毋是对着中国的经济有影响？也有经销商大量重现在农村的中国中。中国的经济若歹，台湾敢通好着落去？咱就要好好来研究，实在话，实在讲。首先，咱来了解到现场的来宾。头一位是原治大学 EMBA 副教授高金山高副教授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那么第二位是专栏作家徐维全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平安。那么第三位是咱资深的媒体人蔡玉珍。主持人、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那么首先呢，就对着咱开始讲起吼，荷兰的郑州吼，最近是咧代志足多啦，也有这个银行吼，大家去赶紧要领钱领无的啦，也有出现着这个鸿海上重要的 iPhone 的厂，这个 Foxconn 也出现了这个疫情。但是呢，是毋是讲真正遮严重？唔，那是上海的 Disney 的度假区呢？就要做这个疫情的管控。十月二十九才公告讲，一部分的景点伊阁未使开放。十月三十一又阁宣布讲，暂时要来关起来，未当予你出入。除非着这个游客，你来做这个核酸呐，哦，这个 PCR 的检测是阴性，才通好予你离开。另外就是咱讲到荷兰的郑州啦，伊的富士康的园区。啊，逼出了疫情，那么网络顶头，咱就看到，哇，真正这个员工用行的，伫高速公路趁半暝啊，离开着公司的影片。鸿海集团提出了声明讲啊，这个声明讲，这个园区有继续有咧防疫，而且疫情啊渐渐受到控制，而且这个产量实在是稳定的。大地民众走向大门口，场面原来真惊人，不过煞走未出去。这是上海迪士尼度假区的情形，因为上海疫情又搁发生，园区宣布暂时关起来。园区内游客刚来当乖乖排队进行核酸检测，阴性才会使离开。园区未使入去，也未使出来。伫内底游客叫苦连天，里边的人出不来，外边的人进不去。商店都是开着的，大家先去里面玩，好吧？我们等到后续的通知，如果一切正常就恢复啊！如果说俺做富士康回来了，回来沾我的着，人家都在消毒，都能害怕俺，跟做纹身一样的。有不少善良的人在因当初的努力，特别是补给站提供面包这物资给因之用。让所有的返乡人员，这里有免费的水和食物，当你们路过这里的时候，饿的时候、渴的时候，到这里取东西吃。大哥三十一号起价，鸿海算是开价，早盘高价也不落价。富士康所属的鸿海集团也声明，强调园区当地持续落实防疫，已经慢慢啦控制，也协调其他的三零闭关降低影响。郑州市官方公告三十一开始，市内八社区进行三岗三严，围堵疫情。记者综合报道。观众朋友，咱睇下伫即个影片当中啊，看到其实啊，你在网络顶头啊，看到真济吼，不管你是伫 Twitter 还是伫其他的所在看到，啊，有的是讲啊，这大逃亡啦，啊，有的是以即个人性的角度讲，哦，迄沿路拢有老乡啊，那个替你啊来准备水啦、食的物件啦，啊，半暝出去，啊，也有讲哦，真爽棒的讲，即个房间内面哦出现了哦六具即个尸体。哦，安全都安全，但是咱鸿海总部讲无遐严重，已经有控制当中啊。即咱看到吼，其实咱整个中国本土的即疫情，广东242
福建八十字，荷兰才十三字意啊，尔呢？吼，上海才二，吼，但是伊这个无放弃清零的这个态度啦。咱讲到这个富士康有三十万走十万，那根据咱哦，切片的这个了解，唔是讲伊荷兰的郑州就是三十万，伊是全部加起来三十万，啊，走了十万。恐惊会枪击到这个 iPhone 的产量，葛教授，你甲看，鸿海伊也讲，我这产量会稳定出，感觉有影。尤其即马台积电又搁是这个三奈米的这个晶片，搁甲看掉，这个 iPhone 的这个生产对伊来讲是偌重要。首先呢，主持人你拄啊。考起来即个数字吼，因中国发布的这个 COVID-19 的这那个数字吼，其实吼，互人足怀疑的啦。吼，因为呢，上海那是两日，荷兰十三日，其实伊根本就免清零啊，伊即顶同零嘛，伊甲伊的人口去除的话，伊顶同迄个比例是零嘛。所以我是认为讲吼，即马来看的话吼，唔是干呐郑州。有状况，上新的消息是东莞加迄个深圳遐嘛开始要逼出来，因为为啥？因为天气开始变寒，所以 COVID-19 伊若开始变寒，就开始咧传，这是一个足足重要原因。所以中国发布的数字，人爱存一个怀疑的态度，是讲诶，这是真正啊假？上好是你讲。当地你有熟悉，吼，敲一个电话问看卖是真正较严重，还是真正想讲因吼官方发布的诶，即个数字安尼尔尔吼。啊，另外咧，针对富士康来讲的话，吼，就是讲咱即马苹果是发表讲伊十四代，吼，十四代要按照时间点，吼，要按照时间点。但是咧。即世界大部分咧，苹果的订单拢是为中国来代工嘛，吼。即马开始，吼，美国就是甲中国哩，咱讲迄个供应链的重症嘛，吼。英文叫 decoupling 啦，吼。所以伊嘛，美国政府嘛建议吼，苹果吼会使甲伊的迄个生产链吼开始。伊咧，譬如讲越南，也是吼上大的印度嘛。但是嘛，无一定啊，所以紧啊，无遐紧。所以富士康吼，伊咧中国吼，唔呐干呐伫郑州啦，唔是干呐即一个基地啦吼。佮有另外超二十几个工厂咧中国嘛吼。啊，即个咧中国个，伊呐，我讲一间甲你吸收一挂吼，伊个迄个。伊咧调整即个产量吼，又讲深圳会增加产量，会使增加起来嘛？啊，若较无就小寡移一寡转来咱台湾生产嘛，是会使嘛？哦，所以其实吼，你来讲看，富士康伊咧上早的时阵吼，伊全中国的员工吼超过100万人，吼超过100万人。上高调的时阵，对。所以今嘛差不多，人你甲高盛差不多存吼，全富士康干那存了60几万、70万人。因为为啥？伊就自动化嘛。其实即马你迄个手机啊，才精密个，即十四代，伊那用人工落去弄，拢嘛用机器人吼，用机器手臂落去，我讲焊接也好，啊，坑料也好，吼，拢是用机器咧做，人是干呐去。所以老师意思是讲，其实真正无遐严重。我认为对着鸿海的影响，对。鸿海影响无遐严重，而且来讲的话，对苹果伊拄啊一个落台阶的机会嘛，因为所有的在预测来讲的话，就讲明年的迄、那个苹果十四代应该是未了，无讲介好嘛，因为全世界经济你等好了，等完世界安尼，对啊，啊所以就先算讲卖做太济，好啊 OK 嘛，所以咱就给替伊烦恼就对了。我来请教这个施老师哈，施老师这咱他。郭老师也讲啊，你上海才两个，你荷兰才十三个，你一直做清零，吼，你对你家己即经济嘛，因为想袂晓呢，有啥物特殊的理由，还是讲真，咱唔知啊，咱到底是政治理由，还是其他的理由，伊要来做一直做这个清零的动作。讲实在，为上海吼，以前严格清零吼，伫上海开始时，我参中国大陆的一寡智库的学者吼，也是咱台湾的朋友吼，为
伫中国大陆生活还是研究经验的一款朋友，哦，不管是因的官员，哦，还是民间的学者，大家拢在讨论，拢无一个人有一个答案，就是讲到底是着为啥？找无？到底为啥着找无？啊，就是找无答案，大家才来惊。你只要找有一个答案，讲到底是为着什么原因？伊个整个的逻辑，大家都会清楚。整个的政策，伊都有一个可预测性。你找无这答案时，大家电脑会恐慌。啊，为什么讲找无答案呢？因为算来算去，对习近平本人也无什么好处。是啊，大家骂到要死。对，啊，有人讲啊，这牵涉到伊参李克强两个人之间的斗争。讲实在吼。咱台湾媒体吼，咧讲到中国大陆嘅情形时吼，拢上个夸张。李克强对经济方面有一寡讲法时，大家就讲，你看李克强硬要跟习近平吵翻样。啊，其实不是啦，李克强一寡经济政策嘅宣布吼，迄拢是早就决定嘅，迄一定都是习近平整个阶层拢同意嘅。啊，然后一出来宣布，啊，你讲清零，咁李克强都反对，清零谁在执行？是国务院系统呢，是李克强这个系统，所以这也不是牵涉到什么内部斗争哦。因两个人有合无合是一回事，但是实际上这都无关系。无论如何，咱找不到答案，但是无论如何，看到一个效果，就是中国大陆这国家机器呢，伊即个青年基本上吼是一个表现，什么款的表现呢？是社会动员、小社会控制表现。这方面呢，有影有够彻底的。就伊证明讲，整个国家，伊阵啊，整个国家戒严，伊是做有够的。哦，只能得到这个证明。啊，人民吼，为虾米惊吓、会恐慌、会出现逃亡潮？因为没有一个可预测性嘛。因为你唔知讲，对伊，我赞成迄个高老师讲的，因政府公布的数字吼，咱卖吼轻易的相信。懵狂呀！对我来讲。每一个政府公布的数字，美国政府公布的，台湾政府，不管你叫伊台湾是中华民国公布的政府，虽然讲我过去伫公部门，哦，我来服务过。讲实在，你即马台湾疫情中心公布的情况资讯，我蛮怀疑，高端的资讯我蛮怀疑。但是咱活伫台湾有一个好处，因为有朱其林伫咧，有制作人伫咧，所以政府公布的数字，咱可以一再的去质疑，可以找出真相。你主要跟他离地伫郑州，啊，你伫富士康来对工作，你对未来的发展你唔知，啊，你实际上到底啥物情形，你嘛无法度骄傲。当不具有可预测性的时候，你就恐慌。啊，人类恐慌呢，就会发生一个集体动作，就是逃亡。所以这是就跟他离太远的感觉啦，是经济性的离太远啦吼。开始，所以我想。中国大陆政府伊非常的清楚，不管伊即马叫做动态清零啊，还是之前的严格清零啊，对伊整个经济发展哦，非常的伤害。但是呢，可能伊一定有那算计，某一个程度上吼，伊原来有把握，伊的经济原来是继续咧成长的。因为 IMF 的公布吼，每年中国大陆的成长率大概是百分之四点四，你对于英国的立场来讲，对日本的立场来讲，伊非常的显现啦。应该算优多些啊啦。所以是非常的优秀，所以呢，伊是一方面，因对伊的经济发展有相当的把握之下，啊，伊继续还要做啊动态清理。这我来请教这姚经济啊，是，这对着这个红海的地球，对着 iPhone。还是甚至对着中国，这个枪有重要性无？他都高教授啊讲，因慢慢要来转弯世界，要来这个产业链，要来转去，吼，这头一个问题。其实吼，你看中国这个代志吼，任何大代志，拢爱用政治的角度去看，所以我先解释讲，为什么这边对二十代进前甲二十代以后吼，咱看到拢是坚持要个清零吼，就是清零这个政策，就是我要控制吼，即要控制，敢那像伫个现场，我嘛要控制胡锦涛，我一定要甲胡出去，同款的道理，就是受这一切拢爱互我会当控制，所以咱看富士康这件代志吼，其实已经差不多两礼拜啊。好，这两礼拜到这两天，所有全世界的媒体拢在甲
家关心，拢看到这即、這个这员工逃亡这影片出来了，其实都是大概控制啊，吼。会乎你看到，应该是拢控制的意思。头前是无法度控制的时阵，真正有足侪员工吼，其实为虾米发生伫郑州吼？郑州过去咱所看到的是几啊千人伫遐咧挤兑吼，啊发生即、這个银行的即个踩踏事件吼，其实就是伊即、這个新金融吼，金融先出代志，啊这边为虾米搁是郑州？大家有想到无？因为吼，伫个即个美国。个中国中美贸易、个晶片战争，咱所讨论过遮个代志以外，有一间足大个公司叫做苹果。即、這个苹果咧，95%个手机啊，伫中国大陆，超过50%都是伫咧郑州。所以，伫遮发生即个代志，对中美个战争内面有足大个意义，就是达拄啊郭老师讲个，就是要互苹果你好好思考，你敢搁敢伫95%个生产放伫中国？你若无紧刷，无紧刷去印度，无去刷去越南，吼，安尼你若讲95%的苹果要拢要伫遮生产，你一定会出代志。所以咱大家看到讲这两天啊新闻出来了，其实已经两礼拜以上啊，但是咱看到讲，这段时间，苹果主要的 IC， 就是迄个半导体晶片内面的3奈米的吼，这两天伫个外面伫个股市才。看到讲吼，去用砍单吼，就是单切掉，吼切掉就是表示讲啥？表示讲我本来今年以来吼，这个3奈米，我按算要生产较济。我本来预算是40000多片，结果我到今嘛，剩还无2个月哦，我今嘛才1万，所以吼，我本来年底以前爱40000多，啊今嘛才1万，表示啥？表示你台积电才会要做手机，要做新的 iPhone 14才会精品，拢是。爱减的，吼，啊，这个爱减的这个情形，就是表示讲啊，真正伫个苹果中国生产的这个基地的产量是少的，所以刚好因这员工有发现到讲，哇，我宿舍内面哪有人确诊，佮走回来啦，吼，啊，走回来，啊，佮有看到一挂这个无好的尸体啦，啥拢唔知影，吼，因为佮传出来讲，敢那这个富士康内面哦，讲有2万例，啊，大家嘛讲，啊，哪有可能咧？因无只公布几个荷兰。才2例尔，那有可能一个富士康2万例，所以因讲这是谣言。鸿海公司也出来否认。对，讲无这个代志，但是我要讲的是讲这件代志，发生吼，发生德蒙，发生伫个郑州，互人感觉着讲苹果，你要等中国生产，你一定爱调整吼，啊调整到到安那讲，敢那讲。包括因是毋是有另外替代要替这个富士康，还要替代鸿海吼，包括立讯吼，就是王来春这个本来伫个你鸿海富士康内面做女工的立讯吼，是毋是可能会来取代你这个工厂的生产吼？这嘛是你鸿海富士康应该去思考的问题，就是你是毋是要受控制？好，这才是原因。你若要受控制，你可能还可以当转型，好，豆豆转型变作我红色的供应链内面的一个工厂。啊，你若无咧，你可能真紧就去用斩掉，斩好立讯，你富士康，你要伫中国生存，嘛会出真大的问题。所以我感觉这代志拢爱用政治的角度来看。为什么要清零？清零就是讲所有这一切人要去对。拢是受我控制，你的这个健康嘛，人走去到底要出什么关，我拢会当看会到，所以这是伊要控制人，控制公司，控制我家的经济，包括控制你美国要当中国开公司生产，你要做的方向嘛是爱受我的控制。尤金姐啊，你他讲的就是讲，咱来认捌中国，要对政治开始切入去看，但是事实上这30-40年以来。中国嘛是变作是中这个世界吼第二大的这个经济体吼，伊敢袂去想讲啊，我这钱我咧落底下钱愈来愈少吼，我嘛爱对我的经济来负责吼，所以咱稍等下去讲到因的经销商，但是即我来请教就施老师吼，伊咧做这项代志的时阵，伊拢袂去想吗？还是讲伊一如他做玉金姐也讲的，已经开始咧想讲王来春会当来接这个？物件，或者是讲我家己有暗算，不要紧，你出去了后，我
照常我的经济会亲像 IMF 甲预测的，我明年还佫有四点外。我是感觉中国大陆对本身的经济发展吼，伊有把握啦，相当的自信。伊有自信，啊，伊有把握啦，有几个因素啦吼。首先吼，伊本身也是吼全世界上大的制造基地，对。同时咧，伊嘛是世界最大的市场，伊嘛是一个上大的市场。啊，你讲吼，中国是一个社会主义国家，讲实在吼，伊即卖发展是一个国家资本主义啦，国家带头哦，啊，基本上是市场经济为主的一种资本主义啊。伊即中间非常大一部分咧，就是伊官僚资产阶级，啊是特权阶级，就是讲。资本主义都有工人嘛，有头家嘛，只是讲对咱来讲，哦，你阵啊伫台化上班，台塑集团上班，你的头家是王永庆。伫中国大陆，尤其是习近平上台以后，头家是习近平。嘿，对，以国营企业并购私营企业，迄数目吼又成长的一个非常高。啊，伊咧整个国家机器吼对私营企业掌握吼，确实比以前还严格。所以，伊本质上是一个国家资本主义，但是伊嘛是一个市场倾向。啊，伊这市场倾向，讲实在，对中国大陆讲一句话啦，伊一路以来发展吼，伊拢是按照美国所设定的迄，尤其是 WTO 世界贸易组织的规则，一步一步行。啊，大家在美国的手段就是讲，一开始我欢迎你中国大陆加入 WTO， 我甲你规范。啊，当了中国大陆按照 WTO 的规则走的时候呢？美国发现不对劲啊，你玩我的规则，竟然玩得比我还好。美国又会设一下条件。过去美国对付日本嘛是安尼，对付台湾嘛是安尼，动不动就是301。所以咱安怎来看即马？譬如讲，头先高老师讲的迄脱钩的迄现象，讲起来是非常的重要。美国想要安尼做，但是我讲我有两个特点，对应呢。对美国来讲，吼，美国来讲，一当务之急的脱钩，吼，是迄人工智慧最高阶段跟军事工业有关的技术跟经验。卖介伊砍掉呐？迄一部分，迄台处理。另外一部分呢，红海间吼消费性电子产品呐，两个礼拜无手机，我可能活袂落去啦。啊，少年人吼，可能三工都活袂落去。但讲实在，伊尊啊讲冷化有战争，而且中美有战争，太平洋有战争，讲起来这个还未必是最关键性的产品。这基本上要脱钩吼，你还是要爱看市场的反应，也是得爱在乎吼，整个吼市场会不会反弹。所以美国的策略都什么印太经济战略啦，什么台湾经贸倡议啊。老师的意思是讲，也蒙土啊蒙土。你高端呢，我给你收回来，是其他的我就看势、看书、办书。是啊，无一定有法度成功，因为越南来讲，伊无一个成熟的官僚资产阶级，像中国大陆，为改革开放到今嘛，40%，嘿对，吼越南也无一个成熟的这官僚资产阶级。印度上大问题呢，印度本身是资本主义的国家，哦长期以来都是民主政体、资本主义，但是最大的问题就是基础建设。这一点没有中国完善，它烂嘛，所以你整个世界工厂或是世界的产业链，你要重组哈，说实在困难很大。无要紧啊，台商上跳，美国讲一套，哦，设定一套规则、一套规范、一套标准，啊，我都按照美国的。同时呢，我有那有一套呢生产线去弯转面来应付中国大陆的，我两面要都吃，这个才是最稳健的一个做法。郭老师，你敢有同意这种讲法？因大商敢有个个拢安尼遮靓丽着？我是小可较保留啦吼，因为我同意讲供应链的重组吼，这要时间，这要时间，因为你起一个工厂吼，唔是讲一两年啊起完啊就会使，因为工厂要刷去别个所在，你下骹迄关的供应商拢爱做阵过去，啊，搁爱考虑讲啊遐。水电人有够无够吼，所以伊是有咧进行吼。美国对迄个中国的这個中美贸易战吼有咧进行，但是吼，咱即马看讲，为什么因为高科技开始站？因为高科技量少啊，但是伊关系大，因为迄是未来美国上重要的吼，要底部的这個、这個、
这嘛较好处理，对，要挂起来。比如讲，伊即马要做人工智慧，要做自动车，吼，自动车要做迄个咱讲太空科技这物啊，吼，这物啊，伊绝对无可能放互中国去处理嘛。因为为啥？因为你只要占着天空的这个通信网络，伊就有法度甲你涵盖掉。吼，像讲咱即马乌克兰战争，你无卫星，无卫星都免拍嘛。吼，你飞弹出去，你就找无目标嘛。吼，你的 GPS 你就无法度定位嘛，吼，所以这是最重要的一件代志，吼。但是呢，咱所想的就是讲中国内部的这个经济，吼，咱是看来讲是开始咧萎缩，因为为啥？伊的出口值有开始咧落缩小，缩小，吼。因为为啥呢？过去中国有法度成长遮紧，是因为伊用外销赚的外汇。倒来重新投资嘛，因为为啥？伊落资本控制嘛。你中国吼，咱即话讲，伊啥啦拢是台商咧赚，但是台商赚的敢有回倒来？无法度回倒来哦，吼，无法度回倒来。所以伊落是资本，佫是同款咧缩咧中国内底，所以再投资。所以伊有法度爬了较紧，就是讲伊无就是你赚的钱无法度回倒来嘛。所以咱即马来检讨讲，富士康。好，虽然是鸿海的公司，但是伊真正对台湾敢有好处？其实好处无大啦。吼，伊敢若效面上诶有趁钱，但是伊伫台湾所创造的即个咱讲劳动力的吼诶利用，其实是足低，大部分拢创造伫中国嘛。啊，钱阁摕袂转来，钱阁摕袂转来。吼，所以我是感觉讲，咱拄啊有诶玉珍姐嘛咧讲吼。可能蘋果你創造另外一個替代方案，賣給攏是鴻海總體嘛，吼，這是有一個可能。但是相對來講啊，蘋果嘛，你創造以國家為單位的這個替代方案，吼，伊嘛知影講所有的單攏跌咧中國是足危險的，足危險。萬一中國你講清零政策起來啊，欠工你就無法度出貨，無法度出貨的啥嘛，就是。咱讲违约啦，吼，违约是毋是讲，毋是干呐？讲迄个富士康爱赔苹果，苹果嘛爱赔伊个下游的这经销商，吼。所以我是感觉讲吼，咱拄啊所讨论的吼，哎，徛了一点就是讲，世界经济以后虽然讲中国即卖是第二坎啦，但是呢，第二坎以后伊有法度维持第二坎偌久？好，这才是上大的，好上大的。这我要先请教就玉珍姐啊，吼，咱即摆知影一个消息的吼，讲中国吼开始在全中国95%的乡镇有出现着35,000间，超35,000间的这个经销合作社。嗯，吼，这个经销合作社吼，唔是咧卖 iPhone， 吼，咧卖鱼啊、肉、青菜啊，啊，这个民生用品。嗯，以这个动作。有人甲解脱，哦，甲解脱，即吼各有各的解脱啦。伊讲吼，即个前共青团的即个委书记吼，团委书记吼，啊，即个欢乐，伊讲吼，不久的将来，作为邓小平改革开放标志的市场经济的逐步来衰退，让位予是非复燃的计划管制经济。暗票来恭迎哦，这有人就开始哦，甲过去的这个牛票拢提出来，路条也提出来，咁咪才严重。尤其即马，就亲像头先施老师讲的，基本上中国是一个国家资本主义，下层是这个市场，吼经济，敢有可能行到回头路？这唔是叫做回头路啦。那对这个20代了后的习近平吼。伊即马做皇帝嘛，伊即马个就是所有代志拢我决定，我会当控制。所以伊即吼，伫个20代内面吼，伊讲的叫做新的计划经济，计划经济吼，就是新的是我要做的，是我这个时代计划性的经济吼。啊，这段时间大家拢看到讲，不管是上海、北京、东莞、广州，大家所在拢是咧封城吼，封城了。所有的物资，包括你买菜、你买肉、你买所有食衣住行的物件，拢是我来供应。所以，伊已经有一段时间做变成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所以因即马就是
即叫做新的计划经经济。你要家己讲哦，我伫手机啊内面，我搁要买啥吼？啊，人迄个Uber 啦吼，啊个啥甲我送来，歹势。有一天吼，大家讲诶，上海吼，即马未使用手机啊点落去买物件，因为吼有外送员确诊掉掉，啊，咱嘛唔知影讲这是真啊假，但是就是甲你讲吼，你要用手机啊，家己去买物件送来恁兜，已经无可能啊。吼，这嘛是一种我要控制讲，什么物件你会当买，什么物件你袂当买的一个方式。所以这叫做在疫情这段时间动态清零，包括讲吼，这个闭环管理吼，在闭环管理的时候，我个门关起来。哦，这个环境，这个所在，我门拢关起来。你内面要食什么？要用什么？要清除什么？你要车？你到底是要电动车，是要脚踏车？哦，你电视要偌济，拢我咧控制，吼。所以这段时间，其实疫情已经用要三年啊，吼。这段时间，伊发现讲，真正我吼对这个手机啊内面吼大数据，我即卖超级电脑内面所有资料。即人民十四亿、十五亿，所有人的资料我拢有啊，所以因爱啥物，要需要啥物，我拢知吼。但是我嘛袂互因感觉讲吼，啊无物件通食吼，啊变敢若讲以前的人民公社足可怜的，食金蕉皮、食树皮，唔是安尼，是我互你。哦，刘经理啊，你即摆已经讲到一个重点咯，这就是时代派，中国式的现代化。对，所以伊感觉讲，我这个党吼，我这个中国共产党新的这个时代，我要让大家过富裕的生活。所以吼，恁食衣住行要用的物件，我用这个供销社来给你供应。所以因即马吼，20代了后到第一届，伫个明年3月进行，因大量要换一挂地方的头人、地方的书记。啊，即个地方的书记，就敢那像这个七大政治局常委里面同款，大家拢是。足有效率，足听习近平的话，所以吼，我公开来应征讲吼，啊，你学历爱悬，吼，啊，你程度爱有够，才会供销社的，才会偷人，吼，啊，才会偷人要做啥？哦，你要负责这个所有吼，你这个河南所有的这个农产品，吼，安尼你就爱去找看你的农产品要对对来。国内那无够，你去国外买，你去巴西，你去土耳其，你去对买。好，这种已经找去外国啊，拢找去外国。所以吼，哎，因为因伫个这个“一带一路”吼，这个中美贸易战会发生，嘛是因为本来因伫个国外会当交涉的国家，本来敢那三四十个国家，即卖已经增加甲愈来愈多，所以因伫个国外，包括吼，大家讲吼，最近足侪这个晶片吼，拢是乌市的。啊，即个乌漆的晶片吼，就是人讲啊，电动车那乌漆的，啊，即个晶片吼，未使，未使，啊，当然无效啊。我买一台电动车，可能十万块的操作吼，十万块的人民币，但是我可能塞一礼拜就害去啊吼。啊，为什么有即个地下的即个晶片？这就是吼，因为因去国外买石油、买天然气、买这大豆、玉米吼，去参国外一挂一旦交涉的国家买吼，啊，因就用晶片去换。我买菜加仓的概念。对。啊，所以因原来做者包括俄罗斯吼，拢即马拢参因有即个在交涉，所以即个供应商的头人，恁要做即个代志吼，啊，到20代以后是一个新的机会，全部拢换人，新的计划计划性的经济，新的人来控制即个食衣住行，这就是中国要爱，所以伊若照即个计划。坦白讲，伊的这个经济的成长未介歹，为什么？啊，我起偌济厝，遮以前恒大吼，个什么碧桂园遮的厝，我拢甲拍掉，拢袂要紧啦吼。我拍掉需要偌济，我得重新分配。重新分配嘛，所以遮会重新分配，咱就会看到讲，伊的 GDP 未介歹吼。就是我那照因中国这十四亿个人口来讲，是有法度通个符合这个，不管是4%还是5%的经济成长。所以对伊来讲，这就是我的新的计划性经济。吼，所以对中国来讲，伊对习近平来讲，伊袂烦恼，伊敢那会烦恼啥？烦恼讲，这个人是不是拢我会当控制？那会当控制，这是我上重要，会当做第三任，搁到做第四任，搁做到我袂喘气迄天。这是上重要的。施老师，那这头安尼做落去，敢有当啊？这架船会当驶到出棚啊？而且一如这个预测，讲咱这个 GDP 会到达到这个预测的这个标准，而且这个运作啊顺畅
啊，而且啊，佫有通各方支出，行慢慢慢慢如二十大呢所描写。首先哦，我赞成咱前辈玉珍姐讲的吼，这毋是一个走回头路啦，毋是讲要回去过去人民公社迄时代吼。另外第二点就是吼，这供销社伊做好做歹，对中国大陆整体经济发展的影响到底有偌大，我是一个打一个问号。参台湾同款，伊本身吼作为一个经济大国。主要的伊个力量吼是伫贸易，都拿出台湾港湾，伊嘛是对外做生意的。对啦，台湾没有贸易，咱就死啊，那都活袂落去，咱都无其他的节目啊。台湾是贸易大国，不管咱的潮流是对中国大陆、对美国，还是对日本来讲，中国大陆是外贸对伊来讲是非常大的部分。为什么伊个整个迄个经济成长率吼，明年预测会到4.4%？基本上就是对整个世界市场有一个期待的嘞，所以伊个经济发展不可能完全是针对伊个迄个内需市场。所以老师，你的意思是讲，伊做这供销社，唔是经济目的而已，伊还佫其他的目的。嘿，我感觉朱启林头先有讲一个重点吼，就是吼中国式的现代化。嘿，讲起来吼，这习近平唔是第一次讲哦。但是二十大报告之后，台湾媒体哈，因为这教授叫杨开煌教授，非常资深的教授，伊的一场演讲以后，台湾的媒体上学界哈，开始注意到这个名词，就是头先朱启林哈一直有提起的，我感觉参这有关系，这基本上有整几个意义啦，对，伊就表示讲吼，伊继续要行发展的道路。社会主义的团体啦，政治人物啦，无一定每一个人拢主张爱发展，譬如一寡生态主义者，伊认为讲吼，整个人类社会对地球最大的破坏就是讲究发展。但是呢，不管共产主义也好，还是社会主义也好，基本上他还是讲发展的。所以中国式的现代化，基本上伊不否定发展这个意识形态。对立呢，一些强调讲吼，发展不是直线前进，也只有一种西方模式。伊在尝试的走出讲，看有中国改革的这个模式诶，叫做中国特色的社会主义。嗯，啊，即卖要讲有中国的现代化。现代化，那现代化 modernization 吼，以台湾为例，大家拢会讲台湾的现代化的基础是日本人带来。但是大家吼看到台湾的历史，你会发现讲日本人为什么吼？比如讲自来水，讲起来自来水普及率，日本时代在台湾也不高啦。哦，为什么我会社区改正这些现代化？因为日本人惊死啊！一进来台湾，伊就破病啊！伊是为了要救家己的命，所以一开始台湾的现代化。啊，后来为了战争的原因，销毁。所以现代化通常，那为什么大家讲到现代化，就是西方的现代化，因为。转世界现代化，大部分都拿从台湾讲话，随着殖民主义、从帝国主义扩张传来。但中国大陆就是讲，我们能不能尝试走出一个跟人家不一样现代化？但是这个答案呢，恭喜在的习近平的二十大报告里面，只有名词，没有具体的构想。啊，这个供销社呢，或许是其中的一部分，看起来嘛是，但是我要讲的，这供销社其实不是新的，伊的本质都拿出咱玉珍姐讲的，基本上它还是借重着市场经济，一起市场经济一反。那台湾过去有信用合作社，有消费合作社，赶快的艺术，即使后来它都变质。在英国有 building society， 哦，这些中文翻作叫做建筑诶合作社。不是新发明啦。嘿，其实伊是一个银行啊，当然到即马拢变质啦。伊个本质就是讲，伊不是以盈利为目的，每一个消费者我哪会用趁钱，我哪是家己头家啊。但是我对伊个发展有些怀疑。以中国大陆吼共产党的治理之下吼，伊免不了佫成为一个官僚阶级的产物啦。是啊，讲实在啦，到最后照理说合作社是没有领导的啦。理想是安尼啦，但是一定有领导啦，一定有领导。等他去台湾的合作社，到最后嘛是派系啊，是头人派系嘛。是，所以赶快啊！不过如何，我的重点就是对一起市场经济，对你朱启林讲的，它是一个中国式的现代化。哦，反正一是要开始艰难探索，对，就是刚才伊讲这个文革是艰难探索。
我们开始来行个，就来问高教授哈。即马咱那个听啥一个消息咯？讲吼，伊即马开始继续啊，个咧掠即个高官吼，你有咧想车牙诶，吼，还是你有贪污诶，啊，继续咧掠，叫做出一个叫做吼，叫做财富累积规范。吼，就是头仔施老师咧讲，你伊就惊讲你即个新阶级要出现，伊要来掠即个掠即个经济掠只案。但是主案咧落落去，对着经济诶即个伤害，尤其是清零政策，头仔施老师也讲，大家都想袂晓，伊到底有啥物原因，一定都按来做落去啦。是，拄好咱延续姚经济甲苏博士诶即个话头吼，咱继续来讨论讲。咱讲迄个供销社，因为这甲较等你讲的吼，这有一个足大的关联啦吼。咱拄仔讲供销社，你安尼听着足像咱的农会吼，啊加迄个电影的水利会、什么会吼，啊这落干啥一个啥？电影的庄脚嘛，吼庄脚。跳啊卡。嘿，跳啊卡。所以习近平伊即马你用作的嘛是以你地方统治伊个统治的管理，会使落个地方的一个跳啊卡嘛，一个名词叫做腾龙换鸟嘛，吼。啊，伊个只龙怎么龙？伊过去只江湖嘛，江泽民甲胡锦涛的只派，拢甲腾掉换习派入去嘛，吼。所以伊地方从这供销社开始来处理，吼，开始处理，拢伊有法度掌控。所以伊有法到掌控，咱都阿讲，苏博士讲，伊还是活咧市场经济下一个产物。但是呢，你遐音乐，你遐感觉到吼，其实习近平伊足无爱用市场经济落去做统治，伊一直想要讲，我就是恢复共产主义的原始的状态吼来做。所以唔只有咱都阿讲的吼，共同富裕啊，加啥？伊讲，迄个应该说齐头式的迄个管控嘛，吼，之来讲财富管控啊。啊，伊当时你讲共同富裕，即个出发点是啥？是讲中国的即个富裕人实在有够多，啊，因的财富安那来遐唔知影，所以甲即个人拢掠来啊，对来，吼，掠来清算，吼，甲等于甲当初。共产党，你中国实施的即个迄阵清算啥？清算国民党的即个好野人嘛，吼黑五类嘛，拢掠来落去清算。即马我是感觉讲，伊渐渐你感觉到迄个气味搁出来，开始用一挂新的名词，但是伊的即个步数，甲以前的即个步数是足成的，吼，甲即个社会伊就有讲，咱即马会解释讲，就敢若咱的迄、那个。伊个渐进式的税收嘛，吼，譬如讲，咱一般100万以下扣你20%，100万加20%累进税嘛，吼。即马有人解释讲，伊就是累进税，但是呢，你啊20台内底无讲到这哦，因为这咱拄啊讲的这新的方法是习近平伊家己即马会使家己解税嘛，伊家己解税嘛，所以呢，伊就变讲。最过去，咱哩中，迄个共产党以邻求兵的，就是讲伊的财富分配不平等嘛，吼，伊都赚遮侪钱，啊是安怎？中国阁遮侪人上家，因为伊这税收的平均是无平等的，所以就造成讲一挂人足好个，啊，大部分人阁同款阁上家。咱所知影讲，中国共产党伊的起家就是对农村。所以伊在对这个乡镇顶头，伊对着这个供销社，伊落了真侪力，吼，啊，为着伊政权的这个稳定性，吼，起了是希望会当起了作用啊。习近平哦，有一句话，他说经济有发展无发展，看老乡，就是看咱农民，吼，有共同富裕。但是咱也看到讲，伊也出了真侪手，对着五六界啦，吼，对着好野人啦，但是这个以往，咱都免甲讲哦，习近平哦，伊是挑工，这个歹心胸哦，就是要安怎哦？可能伊存一个好心，咱就是爱共同富裕。但是这种手段对着中国以往的这个经济，啊个，他都啊，徐老师啊讲，啊个唔知呢，吼，唔知伊到底
会发展到什么程度？吼，但是这样的落去，有经济啊，你也看法？其实吼，大家安那看这边二十代吼，看到习近平所有的作为吼，就知影讲，其实伊要发展的，是伊家己了后刷落去习近平的经济时代吼，要安那做，包括大家爱。会去思考讲吼，伊予大家较印象深的是，伊是对毕业的，伊是清华大学吼马克思学院吼，所以伊要主张的，伊要发展的是，伊做清华大学马克思学院的博士论文了后，所要做的这个中国新时代的社会主义，所以这就是伊即马一步一步咧行。头前的这个二十年，哈，头前应该是讲头前十年，伊所做的这些作为啊，哈，包括伊要清除这些政治的无同款意见的人，就是讲哦，啊，那是掠贪污，对掠周永康啊，个迄阵薄熙来这些人，哦，大家掠出来拢是贪官，其实伊是要清除这些无听我的话的人，所以讲啊，我是咧反贪腐，但是实际上我所实施的是叫做政治斗争。但是这就是马克思主义的一种方式，就是你若无听我的话，无照我的计划，我就是甲你清掉。这是伊要做的新的一个以掌握政权的方式。所以要哪讲习近平伊即马所做的这些代志吼，是毋是退步？我看是伊家己认为讲吼，这是我主导我理想当中，系我的理想的这个中国的社会主义吼。啊，过去即个对邓小平的改革开放，吼，即个拢唔是，所以你看这边二十代四通桥头顶遐，唔是一堆人伫遐话有无？话讲吼，我无爱核酸，我要爱食饭，我无爱风控，我要爱自由，吼，所以这边郑州遮的即个富士康遮的人嘛是同款啦，我要爱自由啦，我若去关伫遐，可能我连命都无去呀，吼，但是对习近平来讲。哦，即马不管是地方要发展经销社，还是讲伊即马新要派遮政治局遮个人，包括军事委员会遮个军事书记遮个人，大家拢爱听我的话，吼、哦，包括大家讲中国的经济敢有歹？无啊，我今仔日还搁伫海南岛发射即个卫星啊，要有全世界讲吼，我伫个太空头顶，我哪足强的啊？那若无饭通食，那经济歹，我哪有可能发射即、這个太空卫星对无？所以这就是伊要发展的啊。所以对内面包括我动态清零，我要哪控制啊？我对我遮的政策，包括科技，我要哪参美国去对抗？所以恁对晶片的战争也好，对。苹果遮个生产也好，我有我要对抗中国，上大迄个美国，我的敌人，我要安那对付伊吼。啊，其他包括讲，我要安那发展我国内经济，遮个人我要安那用。伫习近平的即个第二十代以后，伊有伊的蓝图，伊有伊的梦想。啊，即个梦想，咱就会看讲伊一步一步要安尼行吼。啊，但是伊袂在乎讲吼。啊，美国安尼是毋是会参我谈判，参我落软啦？吼，其实对伊来讲，会当控制，包括香港，大家讲吼，啊，香港安尼是毋是牺牲足大诶？吼，香港是安那过去开放，伫英国人诶手底，到1997到即马，大家讲香港诶股票一天崩盘落到成，为虾米会行到即个地步？是毋是伊咧退步？伊认为讲香港是失去我诶控制，恁遮个无听话诶人。底下咧做情报，底下咧洗钱，我若无甲你提起来，我若无去四季饭店，甲你的明天系的萧建华甲你掠起来，你唔知要洗偌济钱，藏偌济钱，所以对习近平来讲，失去控制，这是我上大的威胁。那一旦控制，我的路才会当好好啊行落去。是，这施老师吼，伊一旦控制是伊做这个前提，但是对咱台湾人来讲，吼，中国。那愈来愈强，伊对着咱的要求，吼，伊对着咱的需求，就是咱爱甲伊统一，爱行伊的路，一国两制。所以有真侪人来不便，吼，伫新闻也好啊，看到说啊，就是中国若歹去，啊，就对咱就较好。他头头咱就讲啊，中国若经济歹，咱就较落强吗？咱应该提什么态度？你家己的看点？面对中国大陆，吼。不管你安怎看待中国大陆，不管你对于习近平吼个人有啥物看法，对一个事实就是讲，伊是台湾上大的贸易伙伴，这是伫发生的，是马英九做总统时发生的，唔是啦，
是陈水扁做总统2003年时，中国大陆变成台湾上大的贸易伙伴。在迄八年中间呢，台湾对中国大陆的投资呢，成长了4倍，两边的贸易量往那成长了4倍。所以事实一直已经伫迄搭，台湾要安怎面对中国大陆？事实台湾有台湾的筹码。讲实在吼，不管是中国大陆，伊需要咱，咱嘛需要伊。老师的意思是安尼。讲实在，中国大陆的经济，譬如讲2000年参啊，2020吼参2021，就是去年吼啊参前年，嗰时台湾的经济表现袂歹。为什么台湾的经济表现袂歹？是中国大陆的经济表现袂歹。但是我唔是讲是因为台湾依靠中国大陆，因为是因为经过疫情的关系，世界市场有一个新的需求，所以中国大陆的货物卖到世界市场卖得好。但是你也不能说中国大陆都没有功劳啊，全世界市场拢伫安尼。老师意思讲有到期啦，互相啦，讲实在，做生意就是安尼啦。那阵要看清楚这现实，咱就要看到中国大陆参美国的关系，伊本质上是合作，伊毋是敌人的关系啦。你不管是看伊20大的报告，讲实在对美国还是对外交，他琢磨不大。你大概看王毅哦，参布林肯最近因的谈话，因又通了电话了嘛？哦，布林肯接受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接受媒体访问。恭喜啊！因为讲法来到台湾哦，媒体都被扭曲了。你可以看到两个国家哦，基本上在整理一个，第一个就是各自争议，那谈不拢哎，那就先放到一边去。可以合作的，现在就合作；那不能合作的，但是可以谈的啊，继续来谈。老师讲所讲的，我会当理解，就是讲，毕竟国家国之间也有现实的利益啦。但是对着咱即个台湾吼，美国人对咱来讲，讲哦，你了有可能会来甲咱用武力来咱攻击的。啊，这种代志是因的国防部后公布，可能是某咪人，唔是即个系统性，而即个作为。但是伊啊，实际上，你譬如讲，他高老师也讲，以后咧，甲你高科技，甲你站起来，也就是讲，也有竞争，也有合作，也有对抗。这三种真复杂的关系，是美国的学者吼，都把中美关系都整理成功三个篮子啦，就是我头先讲的三项啦，有合作的部分，有谈判的部分，然后暂时搁置争议啊，就是青阳钉，我感觉这非常深刻的比喻，基本上咧，你能看到就是讲。中国大陆的经济发展，参美国的经济发展，摆脱不了这整个全球化的趋势啦。那美国过去，川普一时想要一直要改变这全球化的规则，所以 WTO 一样不参加了，泛太平洋协议他也不参加了。啊，拜登回来之后，所以老师，咱这边我给你稍微改一下，因为时间因素拍摄，就是讲，毕竟还是个登来到这个正常的这个轨道，你的预测是安尼。是中国大陆嘛是嘛，伊的目标嘛是安尼，这方面非常的清楚。讲实在，中国大陆参美国本身互相为最大的贸易伙伴呐。嗯，几方面他们共同抢造世界市场，他们也要共同抢，因哦，得面对日本市场、欧洲市场，因为竞争关系。但是他同时呢，伊两个做生意做啊，就欢喜的啊。所以伊本质上是合作，我参你做生意，你参我做生意，我的目标敢要甲你抬死？唔是嘛？唔是嘛？我当然希望我用为你去，为你去好力啊！哈，合作之外，郭老师，你敢有同意？我无啥同意。哎，郭老师，你感觉？伊来讲斯波斯的这论点，那是放在奥巴马时代，吼，可能是正确的，吼。但是为咱讲，不管为川普甲拜登的时阵，吼，基本上甲中国，吼，是采取一个不合作，吼，不合作。咱都话讲，伊有开一条路要和中国讲合作。合作的议题是啥？是迄个节能减碳，吼，甲环境。即议题，加反恐的议题嘛，吼。但是即反恐的议题，伊就发现讲啊，你中国背后，你支持即那个巴基斯坦的游击队嘛，所以在即议题内底，伊阁走向不合作嘛，吼。然后你若讲中共若是甲美国吼，因有较好的关系，因免甲阿拉斯加两国会议时阵断刀啊嘛，是毋是？中国就直接在美国面前给你当刀啊！
啊，青红灯这三个灯，都即马是彩地这个红灯的所在。就是灯到后以后，青红灯就非常的清楚啊。但中美两国的关系，大家安尼来看，事实就是安尼。所以，美国甲中国两国的关系有战略的关系，吼，嘛有互相依赖关系，这我无讲解解吼。吼，但是咧，伊咧依赖这個关系是愈来愈少。所以咱拄下在讲 decoupling， 为啥？因为以前美国依赖中国依赖性质。好，另外呢，我要更正一个论点，就是讲，咱中国出口40%就是依赖，唔是哦，唔是出口去中国40%就依赖掉，唔是你爱去算讲这40%出到遐，伊是造成啥物货？是为中国佮出口去美国，佮出口去欧洲。所以咱一直叫，将咱出口40%去中国，就是依赖中国。